迦南诗歌第524首。我们是一支无形的军旅。我们是一支无形的军旅。我们是无名的传道人。神帮助我们，谁能抵挡？我们的口号是向前进。几千年的殉道血，唤醒了我们这后来人。几千年的众圣徒，纯一漂流不灰心，直到战场上考验士兵，大风大浪里考验艄公，幕后的时代里更考验我们，时时处处求主旨意。我们是一支无形的军旅，我们是无传道人，神帮助我们，谁能抵挡？我们的口号是向前进，几千年的殉道血，唤醒了我们这后来人，几千年的众圣徒，春意漂流不灰心，直到战场上让我们一起读圣经。提摩太后书4:5，你却要凡事谨慎，忍受苦难，做传道的功夫，尽你的职分。以弗所书6:13，所以要拿起神所赐的全副军装，好在磨难的日子抵挡仇敌，并且成就了一切，还能站立得住。迦南之音，循着圣徒的脚踪，同走传道的路程。主题：传福音。让我们一起祷告。主啊，我们知道，传道路上风雨兼程，全心靠你，终必得胜。